这台空调是咱们今天在西区水牛城3楼啊，这帮老板清洗的。这老板呢是我去年的老客户啊，他之前是在汇豪做这个直播间的，现在老板生意做大了啊，发财了啊，搬到水牛城去了，一搞了2个直播间。昨天晚上给他洗了一台啊，另一台那个直播间里边正在卖东西啊，咱也没法给他洗，所以说今天中午又过来给他洗这一台。一会儿咱们另外一台的视频也在后边啊，你就看他们直播间的这个空调啊，这个粉尘量真的是太大了啊！这老板啊，其实我之前跟他讲过，我说像你们这种空调，可能3个月就得洗一回，要不然你这个会经常漏水。虽然说老板们都会说进行这个漏水的简单处理，对吧？我吹管子，就能暂时的把这个漏水的情况缓解一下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它这个根源问题啊，并不是说那个出水口那一点垃圾，而是说它整个水槽里边已经布满了垃圾了。你今天吹完啊，明天它又堵了，它这个东西啊，不能解决根本问题啊。你看看这个水啊，有多脏啊！洗完之后，咱们处理的这个外机啊，因为我刚刚一上楼，我就听见这个外机这个声音不对劲，特别响啊，嗡嗡的。你们听这个声音什么声音？然后我仔细一看，我上来拿梯子一看，我说这个外机太脏了，老板，你再不洗它，这外机随时可能给你停机保护的，它这太脏了啊，根本就不透气了。通过咱们清洗之后流出来这个黑水，你们就能知道啊，这种牛仔啊那个粉尘啊，不管你是几楼，它给你吹到这个空调缝里边，它堵的你啊根本不行啊。下边的空调我洗完我给它冲了啊，别再说我了啊，兄弟们啊，这是之前晚上洗的那个第一台啊，这个空调跟那个差不多啊，你看到没有，都是粉尘，但是说这一个呢，明显比那一个要干净那么一点点啊，这就是那个海尔的内机啊，干净一点点，难道它就不漏水吗？这2台空调，老板说它经常漏水啊。如果说定期的找我们清洗一下，对吧？它这个漏水的问题就不会出现了嘛。你正在这卖裤子呢，后边啪嗒在这滴水，这像什么玩意儿啊？这不影响生意嘛，是吧？咱要把这个心思都用在自己擅长的地方。这些专业的事呢，交给我们这些专业的人啊。你看这个风轮啊。我去，我真想给你们拍一拍，但是说这个机器啊明显不对劲啊，我稍微给它一冲，它就开始发电啊，所以我就不敢冲它了啊，我到最后是用手按住了之后使劲给它冲的，这个水啊更加稠啊，黑咕隆咚的。咱们清洗的效果啊，老板们可以看一下啊，你就这种粉尘，咱们洗出来那一样是干净的啊，像新机一样。